大家好，先跟大家说一声端午节快乐啦！现在天气也慢慢变热了，那我想没有什么是比在家里面吃着自己手做冰淇淋更爽的事儿了。所以呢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两种冰淇淋的做法，都不需要冰淇淋机，但是一样的好吃、柔滑、细腻、香甜，重点是绝对不会过于的甜腻。那我们就赶快开始做吧。先来做抹茶口味的，那第一种做法呢，也是把所有的材料呢去共煮之后呢，放入冰箱去充分的冷藏，然后呢再进行打发冷冻的这样子的一个过程。那这个过程当中呢，也完全的就是完成了对于蛋黄的一个杀菌的工作，这也是大家普遍都比较关心的问题。那后续呢，我还会分享第二种做法，然后再跟大家说哪一种做法其实口感上来说是更加柔滑细腻的。那我们就往下看吧。第二种做法呢，我是放在了香草原味的这个冰淇淋上面。那我是把材料呢进行一个分开的处理，当然蛋鸡蛋的部分也是有杀菌的，所以这点大家不用担心。
第二天呢，就可以把这个冰淇淋拿出来啊，稍微的呢去给它放一下之后呢，就可以用冰淇淋勺盛出了。两种做法吃起来都是完全没有冰渣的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。那我自己觉得呢，口感相对来说更加柔滑的是香草口味的这个冰淇淋，也就是大家可以参照第二种做法。但是抹茶口味的呢，其实也是一样的好吃，只是第二种呢相对来说会更加的柔软一些。但是第一种呢，相对来说操作是更加简便的，所以呢，就看大家自己啦。都是奶香味儿非常浓郁、细腻、好吃的冰淇淋。那我觉得自己在家里面做的话呢，就是，材料是完全可以放心的，而且整个的甜度呢，也不会过于的就是甜。你们喜欢哪种口味呢？也可以在弹幕或者是评论当中跟我分享哦。那也希望你们会喜欢今天的视频啦，那喜欢的话记得给我个3连哦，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